佛國依菩薩而眾也嘛，菩薩說法度生無量，各界弘揚正法祥和，人民勤修福慧莊嚴。這幾天來，咱聽須菩提得佛授記，伊的國土呢，攏總是寶啊，人人呢都發大心啊，修菩薩行，人民呢都攏總遐呢有修行，可見國家人民有修行啦，迄個國家絕對是眾寶齊合，絕對是真莊嚴。因為人人啊，就是按照這個道理，所以在這個道呢，咱所看的境界攏是真水啊，這個寶樹行列啊，就要寶花菩提，這就是咱人的心嘛，是水，所看的境界攏是真水。人的心若調和啦，那心地方都是莊嚴的地方啊。所以讲，佛国依菩萨而庄严。看看现在，咱有一群呐，大义王菩萨啦，在尼泊尔，这群的大义王，这群的人间菩萨呢，是因为在尼泊尔迄个所在。有災難，就共同這樣到尼泊爾去，已經五外月了，只有台灣去的醫生團，就這樣換，已經是第七梯次，現在在那個所在，現在也有馬來西亞的醫生，也是去在那個所在啊，看到一位呢老婆婆啊，啊一直呢在那個人群中啊，啊在那掃啊，在那氣喘啊，啊就一位馬來西亞陳醫生啊，哇，趕緊呢向前去啊，趕緊把他扶著，看他真喘啦，啊掃不離，安尼要安怎呢？在那個所在了解他是長期的氣喘病，啊就要趕緊噴藥啊，但是有藥啊無氣苦啦，靈機一動，他就去用一个保特瓶，啊，一个保特瓶啊，赶紧洗好，真清气，啊，甲伊加开，就安尼呢，甲放伫这个阿嬷的鼻甲嘴的中间，安尼甲吸落去，再赶紧用药啊，对迄个管啊嘴呢，安尼甲伊灌入去。在內底呢，迄个藥氣啦，會當到阿嬤迄个呼吸，在迄个呼吸道、鼻甲嘴的中間，啊，在咧喘呐，安尼吸的入去，喘的出来。阿嬤呢，安尼一时啊，啊，就讲，啊，真爽快啊啦！都无搁再喘落去吼，搁另外一位，病看来
不只当面相呢，拢真无好啊，啊真瘦弱，一直咧腐露。原来呢，就是肾脏病。伊讲每洗一次药剂啦，就是爱用3000块的卢币，伊呢，安尼，逐礼拜爱洗两遍啦。伊讲，伊的先生所退休的钱呢，差不多因为伊洗药剂呢，嘛已经甲开完啦。所以已经现在病无法度好上医，无法度好去洗肾啦。所以呢，那医生啊，就感觉到讲真唔甘，大家人都要安怎样啦，来评估呢，该长期的帮助吼，啊，赶紧该送去。洗肾吼，这这位呢，也查某人这位妇女啦，都亲像生命中呢得到贵人啦，希望伊会当安尼赶紧康复起来。就所以第二次再个看到这个查某人的时，哇，已经呢。是安尼，那个面色啊，改变过啊，呀，阳光焕发啦，真欢喜呀，后来真感恩呐、啊，也阁有看到，真邋遢啊，一年轻人呐、啊，啊，规身躯呢，安尼邋遢。头毛是足长的，啊，身躯是安尼脏乱呐。经过了主祭人啊，用心安尼改辅导啦。了后呢，再搁再见面的时，大家人拢袂认得啦。自我介绍，也就是。几工前，伫这个所在，啊，我就是安尼的形态，那得到一位台湾的妈妈，安尼，看看甲我讲，好，所以我赶紧去理发啦，去剪头毛啦，赶紧去沐浴啦，我现在就是迄个人。哇，啊，哪会拢无同啦？伊个心啊，心念一转啦，安尼就是人生改变。这敢毋就是亲像菩萨说法度无量吗？这菩萨啊，听法者就是说法者啊，啊，就是。行法者，法在咱的实行中啊，安尼在咧传法。佛陀的故乡尼泊尔迦毗罗卫国，现在有灾难呐、啊，那么八方的菩萨呢，到迄个所在解支援啊，八个国家无共。的地方，拢是真遥远呐，几千里路呢。安尼合齐伫迄个所在，这敢毋就是国家的弘扬正法祥和？这个国家，这真侪人跨越国界来到这个所在来弘扬正法。像迄个年轻人呐、啊，这种的灾难发生，家己自我放弃，只爱发啦，
来洗练伊的心，转一个念呢，家己甲身躯安尼整理好来，焕然一新，又变成了一位呢，会当奋发图强，愿意呢投入灵魂去做会帮助人的人，这敢毋就是人民勤修福慧庄严？人人啊，只要有心啊，那么殷勤呢，入灵魂中去付出啊，不只是家己付出无所求啊，身体力行佛陀的教法，搁再会当转变人生，人人呢成长了因的善念。所以讲法，哎，人来弘扬啊，有法的地方，那就是有佛的国度啦。因为人人本具佛性嘛，人人呢发挥了真如的本性，那安尼呢法就是在人群中弘扬起来。所以咱爱用心证明的经文啦，安尼讲，诸行文章不可轻率，皆得三明寂寂神通，自不解脱犹待为得。咱已经解释过了三明六通啦，同时呢不解脱不回下，这呢咱拢已经清楚了吼。哎呀，背下，这是背恶向善呐。那背起了初衷，无明烦恼，向着微善的正地的佛法，来去向前前进。这有八种的方法，咱拢已经解释。所以咱爱用心啊。接落来呢，经文讲，机佛说法啦，现已无量，神通变化不可思议，诸天人民所如行沙，皆恭合。这样啊，听受佛意啊，那咱就会当清楚啦。机佛说法，现已无量。那么，机佛是多一尊佛啦，会记得无？娑婆提啦，娑婆提呢？将来成佛，何月明相，机佛说法啦，就是这尊佛吼，就是明相如来说法的时间呐，也时间嘛是会真长吼。若有人傲闻正法，在这尊佛在咧说法的时间内啦，是迄个时代的明相如来说法的时，那有人傲闻真欢喜来听，真呢
拢是净化，净化。佛修在世时，佛修十二小劫嘛，因为这长的时间呐，会当来听法，欢喜啦，这拢叫做净化。即当随根基，在这个净化的时，遐个众生呢，即尊佛啊，用伊个根基呢为因说法，人人呐、啊、还是同款，会当将即尊佛的方便法中呢得到欢喜受用的佛法吼。这些即尊佛说法吼，在无量的众生，人人呢随机闻法啊，拢会当得到欢喜吼。所以书记闻法领解，真欢喜啦！啊，拢法呢会当入心啦、啊，所以呢，人人啊受因正果。因就是身体力行的过程啦，每一工都是因啦，待人接物呢，拢是因的过程，完成起来就叫做结果吼，所以叫做受因正果，用功啦，听法啦，理解啦。付出啦、啊，心得啦、啊，这呢，拢总是经济，这拢总是因呐、啊。由名相如来心通力，处空说法，济国众生呢，皆笃信傲心，弘持大乘正法，因为。娑婆提是解空第一嘛，将来成佛，这是伊的因啊，受因一直都是解空道理啦，拢总是分析到完全呢，将有的物件下当呢分析到完全呐，来清净无染着吼，这种解空。所以以心通力处空说法啊，在这空中说法啊，济国众生呢，皆笃信傲心。大家人都是真虔诚，对，笃就是虔诚啦，真正的笃定啦，专心啦。思维修啦，这已经呢下定决心啊，这种一定力叫做笃信吼，咱真相信，这个信念呢真坚定，就是傲心，拢是做好事啊，所以这善的因呐，善的经济呢，不断地咧累。所以笃信傲心，弘持大乘正法，人人呢拢是安尼伫咧弘持大乘正法，那现以无量神通变化，就是有安尼的信心者，但事法说，大家人呢，既然这个信心生啦。信根深啦，那么就是需要佛的教法不断传承落来，因呢不断接受啊，为无信者献起神通哦，佛在虚空中说法啦、啊，用这个神通力呢，嘛会当降服劣痴无信的人。伊嘛会起信心，起恭敬心呐、啊。这等候伊个信心发达、啊，才搁在
重新为伊说法，在迄个国土里吼，真正是说法啦，用各种的方法来摄受众生，不可思议呀！所以一心万行，二体圆融啊。在迄个所在的人众吼，诶，众生啊，所听佛的说法，他人人会当接受，即个十心为一吼，所以人人拢是一心听佛啦，所以一心凡啊了解啦，吼万行无有做未到的代志啦，看几那千公里呢？都会当越过了国土，那去迄个所在呢？去救度众生啊！在迄个所在，二体圆融啊！二体就是空体、有体吼，那真体这拢叫做二体吼，空有啦，圆融这叫做空中妙有啊！那么在这个所在，到发团去，苦难的众生会当救吼啊，而无执着，而用恭敬心，那、这都是事理圆融，无有执着讲我是会救人的人，高高在上啊，无安尼哦，在人事上对人人的尊重，在苦难中呢？用心付出，这用心付出啦，这就是道理啦，吼。那么这种爱的抚慰，吼啊，这都是人事上人看得到，这都是人事吼，人对事啦，安尼伫咧做做得真圆融，所以。二体圆融，事理无碍，吼，也当做得真好。所以呢，令现无量神通变化，咱就是爱安尼，大家人记着了解啦，就亲像迄位呢，家己自我放弃的人呢，现在呢，已经变成了啊，会当来帮助人的人，这敢唔就是？几句话呢，就可以转变人生，所以啊，是为名相佛之无作妙莲吼，那伊呢就是安尼作而无作啊，伊这种呢真奥妙的方法啦、付出无所求啊。就是为度众生，用种种方法，这就是无作妙莲，付出无所求啦。去用心思及以求意，这不是吼？哈、啊，我阁想看卖，敢有法度佛安尼的形态伫咧说法呢？其实。用心去思考呢，这并无困难啊！几句话就会当转人生啊，所以唔免讲，哎呀，不可思议，哪有可能？好，都是有可能吼、哦。所以，诸天人民所入行沙，皆恭合掌，听受佛语啦。那这呢，真多吼，法众所多啦。那众人，人人就是合众来听，听佛说法吼，佛的说法啦，人人呢都是信受奉行，所以听法者皆恭合众吼，这就是表示三业
天行三业，就是身口意啦，身躯的天行合掌啦，口的赞叹呢，一恭敬，从内心呢发出，所以这叫做三业天行恭敬。亦亦不偏空，是中道呢？的体力呢？在这个中道啦，在这个不偏不空，这个中道呢？的体力呢？安尼发出吼，这个恭敬心，怎个不解脱啦？内涵也有安尼，所以听受佛语呢？如法修行，就是安尼听，安尼来修行啦。积佛当修十二小劫，正法住世二十小劫，正法亦住二十小劫。佛修这么长，正法遐尼长，正法遐尼长啦。这就是殊菩提。将来呢，成佛啊，这果记吼，佛陀为殊菩提修这个记呢，那和殊菩提未来的信心啊，更搁在较坚定，所以伊的寿命参加佛在迄个所在伫咧运转呐，这甲家业尊者呢。同等吼，啊，结业尊者所受记的，那是同款安尼啊。殊菩提呢，未来所得的也是同款安尼。所以咱要好好用心啦，用心呢，自然咱未来所生的依报啦。我相信咱拢甲菩萨斗阵吼，拢是真庄严的国度啦。咱现在好好把握时间、空间、人甲人的中间，克服心，投入人群中，安尼呢，自然修行的时间呐、啊，会更搁再较扎实吼、哦，那搁再下当呢，步步精进，时时多用心啊。